我们今天来中庭市场吃晚餐，各位大家晚安。我刚刚去买了两罐益美鲜奶茶，我老婆跟彤彤在这里，我们已经点好了。来了吗？汤先来是不是？哦，汤跟饭来了。我买两罐，他第二罐六折，我这一次买两罐。哇，没有。我老婆点的是羊肉什么饭？哎，妈妈，他们是有拿一张 DM 吗？那不是二十加？不见了吗？那不是二十加五十减掉，然后又加上七加。哇、哦！不是三十减掉七？哎，对嘿，没有啦，我是说。你花了二十块，又花了五十块，是不是剩三十块？那老板说，因为你买这些东西，所以我可以让你便宜七块，所以是要加七块还是减七块？加七块。先收起来哈。他要退七块给你，他说让你便宜七块钱。再剩七块。对呀，呀，我家彤彤呀。现在是晚上的7:43，我们在吃晚餐。这个面线跟那个炒饭还没。先来这两个哈。可以先喝啊，汤还不错。好，我看一下哦，这个是什么名字？我忘记了。这个饭叫什么？饭类？什么？羊油拌饭，三十块。我买了益美的100%的生乳奶茶，鲜奶茶。这个羊油拌饭就要三十块。哦，上面这就是羊油，然后这是什么汤？这个是姜丝羊肉汤，五十块。我们还有点别的，等一下来了再跟大家分享。这一间叫做羊肉林，在那边白色的招牌，生炒羊肉的，老板在走过来端菜的那个。好、哦，谢谢。谢谢。这是对羊肉炒饭。我要吃的就是最嫩了。真的呀。面线要煮。它全部的料理菜单上看到全部都是跟羊有关的，每个料理都是有个羊字，全部都跟羊有关。嗯。它主打应该是羊肉林吧。你是要吃面线对不对？哦，彤彤，我帮他点一个面在哪？羊油面线40块的。先吃吃看。我先喝喝看，你说这个汤很好喝吗？羊肉汤。你上面那个比较肥的，你可以帮我先吃。哦，有那个羊肉卤的味道。想喝它。炒饭也是大家一起吃啊！我试试看你的这个羊油炒饭，吃了吗？还没拌呢。还没拌，要拌一拌。来了。来了吗？是。是。我们就来了，老板在后面要端来了。谢谢。然后面线就这样一盘。我的面线。我的面线很素，它主打的餐具到我这。它主打的应该是羊肉的香气啦。那你吃一点我的炒饭，走。彤彤就喜欢面线啊。你喜欢这个素面线吗？这样子要40块。我吃素。这样感觉炒饭比较划算，炒饭70。可是吃东西有时候不是看划不划算，有时候是看你想吃什么。对啊，你就是想要吃面线。彤彤，你用筷子也可以，用叉子也可以。就是想吃面线。叉子像不像就是要吃那个什么意大利面那样？用叉子也可以，就是想吃面线，那这个炒饭再大碗再划算，你也试一下。有人在抽烟吗？我没有看到。好，但是我也闻到了。有人经过吗？可能是，对，可能是经过的，因为这边是市场嘛。这边是市场的关系。啊，我知道了，后面的那个老板在抽，温州大馄饨的。他好像没有客人，常常看到他在抽。我们夏天都不会来这边吃，就只冬天也不会，就只有春天跟秋天比较会来，因为这边是市场嘛，开放空间，它夏天很热，冬天很冷，这个时候秋天啊，春天来吃刚刚好。最近我们就很少来吃，很少，因为夏天太热了、啊。而且彤彤现在也不用换椅子了，对不对？对耶，彤彤长高了。以前小时候彤彤
都还要想办法帮他往前面一点，这没办法往前，这个是固定的。我们是怎么样弄他？去找别的椅子啊？啊，对，找小板凳让他坐这边。跟老板借椅子。我知道，我看到了。这边就是这样子啊，市场就我们刚才就有特别找说避开比较靠角落的，怕那个外面有人经过会抽烟。可是老板直接在店的里面抽，我们就没办法了。只能等他，希望他赶快抽完。这也是我们比较不常来这边吃的原因啦。带小朋友啊，然后如果不用怀孕之后，那遇到就是运气不好，就是没有人啊。好吃吗？很多老板，我平常没有要吃的时候就遮着，然后没要吃的时候就遮着。我跟你讲，我想办法就要去跟老板点一碗馄饨面，他就会进去忙，他就要把烟吸掉，他就不能在门口抽，有没有？不用了。对啊，就跟他点碗馄饨面。他叫他老婆煮呢。对，他老婆在里面。他只要没有客人，他就会这样。两碗啊。让他忙不过来，对不对？你十几碗啊？有一百碗啊。那个老板应蛮大的，我们看过他好几次。不用去在意啊，赶快继续吃就好了。我们今天这样总共点了190块，你要试试看他早饭一起。对，我试试看你的这个白的，酱油拌饭。我觉得清清淡淡的还不错。白白的。很像饭团。你自己挖还是我爸爸给你？不用，我自己来。好，自己来。他动作算快的嘛，这边。嗯，就像那个日式料理又没了。哦，真的耶，哇，这流动率很快，我当然没吃过。我老婆说这一间有一个这什么乌台流寿司，已经变成摊位出租了。这间我记得去年才刚换成这个的，因为流动又要改了，对啊，做不下去了。不知道会换成什么，我还没吃过，因为还没等到天气适合来吃啊。天气都没有适合的，所以他就倒了。他又开在夏天呢、啊。他好像是冬天开的。我们知道这件事情吗？我知道他开啊，卖寿司的、啊。然后这边旁边很多那个热炒海产店，那边都是。中平路上都是那条路上都是热炒海产店，就是那个啊，游泳池对面嘛。对，所以这边真的就是比较容易有人抽烟的人，喝酒聊天啊，就在这边。没有，工作好像宕机了，没荧幕嘞，拍这么久。要给你吗？好，我们吃完了，因为刚刚 GoPro 拍到一半就突然感觉有点宕机，后面荧幕点不起来，但前面数字好在跑，我不确定，我就按掉了。嗯，所以我们从这边。跟大家分享，我们已经吃完了。结果我老婆又跑去买了东山鸭头的猪血糕，我们走吧。外套我拿，餐具你拿了吗？拿了。好。外套你要拿吗？要。婆婆，婆婆给你。我们走。彤彤为什么捏着鼻子呢？因为。后面有人抽烟靠过来了，我们就先过来这边、嗯，走吧，我们到外面好了，嗯，从这边好了，从这边好了，这边这个也是新开的，这个红妈蒸圆也是新开的，蒸圆是什么意思？珍珠蒸汤圆叫蒸圆，嗯，这是新开的，它的彩球都还挂着。红妈蒸圆开幕了，红妈蒸圆开幕了，红妈蒸圆，
往这边走回去吧。没完。好，我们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了。可以哈。大家拜拜，祝福大家健康、平安、快乐。拜拜，拜拜。中平市场。拜拜哦。